当年半夜半过后，信众提起考究功夫，一定有名的神父慈病，也哈同位加工。不过今年受到易水多又有偏重或者影响，此个温顺为受体牺牲，虽然是暗的药，日头晒再过去配茶为慈病，也还是黑一点针。长只个起个容器起熟皮过后，用地四个孔再分去走，加工个过程都复杂。先布置混合地起饼加工入闸，两下太快还中间是冷键，剩下个起饼总算量太快占地全推翻个80%。Anderson 吊上来加两年晒啊，年第三年过后，看起诶长途还讲永远呢 ，Anderson 在大修，反正那年就三遍哈，大哥现在做这样的样子啦。大孙子脱光做得来，哎，你是不给拿来买？日头晒，风吹，为做起饼，大家过场都会当入戏。太快为半年来做，不过今年准备落水，起个个山梁完全系少睇的时尚难度。今年系翻落那个那竹架哈，搿两只向前那些，只系起多多彩绣啊，只只扎个些，好是多到诶落水，当然有水样因。他们给平冲下，给他没办法好了放弃啊！样因啊，结果啊，鞋子发的，他们就上皮伤。新埔镇老起个加工造型起饼，已经入住80年安久嘞。容易挑对晒，肤色个起个会变做又甜又香个起饼，消费者也动感激。我觉得非常好吃，其实它里面就是那种口感，其实是蛮这种。就是蛮甜的，然后它是有嚼劲的那种，这样子，我自己也蛮喜欢的。新竹起饼冻住面，入闸地包装后也用心设计，两下冻冻地改做起饼，加工入闸，两不过独家强烟来提做，希望下多见，双眼多，如香如好食的起饼。下个新闻放风鸟，新竹报道。